哇塞，这条大黄鱼，哇靠！现在这个季节就是很多都是带籽，你知道吗？还没有抛籽，还没有甩籽，你看，哇，这都是那个籽，哦，最值钱的是什么地方？黄鱼这个鱼油，你知道吧？这个东西才是最哇这么烫呢，哇最好的就是这个东西，这个东西是可以疗伤的。